会不会是二十的？这一条。哎呀，好大劲！今天来到荆门的一个风景特别漂亮的水库，听这个粉丝介绍说呀，他在这里去年钓上了很大的鲢鳙，断了多少线，什么六号的、七号的、八号的，都不计其数。他钓上来最大的也有25斤。今天我来挑战一下，看我有没有这个运气，把线钓断的。还有金板浮的鲢鳙，单开，希望它钓到我想要的20斤的。这个最好是一次开包，然后用这个240毫升的这个量杯，一次就是4杯半，在别让它高的高，低的低，就这样一推，这样放的就是最好。由于听说这里面鲢鳙挺大啊，关键我现在钓小的也没兴趣啊，所以用的线组挺大，杆子是7面的，千圈里4带，主线是6号的，子线是4号的，钩是5号的，加强版新冠龙，浮标是70005.2克的1401的3号。这个线组在这个季节，20斤的应该是没问题，就看它吃不吃。这个就是你看这，侧面拿一弹出来，这样的，你像这样捏个3-4下，它大概就能坚持个雾化个1分钟左右，带进去，再这样一捏，这就可以。但是抛竿一定要柔抛啊，这柔抛就是送出去的那种感觉，你不能使劲一抛，容易掉。好像一刚下去，它总在半路的梗接这个感觉，应该是小鱼，但有口总比没口好啊。锅里有泡泡了，这是真泡泡。好像不小啊，这个鱼哦，毛着的。这么大的粽子，不大不大不大，双钩搞上去打巧了。说了它不好好吃吗？这个季节，不能这样抽的，你怎么这样抽？你从下面往上呢？这个天气啊，那个鱼有时候不好好吃，来的也慢一些，比夏天慢一些。有时候你看我现在泡了1个多小时了才来口，因为水还是凉，摸的水还是凉。不像20斤的。这个大一点。咦，这条可以啊。哇，哎呀，是银色的，是。哎呀，这条还可以。哎呦，好超上超上超上，这提不起来呀，这有10多斤呢。银色的，看到没？放护的。哎呀，好，这个10多斤的来了，20斤的还会远吗？这大一点的口明显都不一样，直接这个5、6目黑标了。哎呀，行，哇，好大劲的这里鱼，它是蛮好的口我才打的，好像那一群大一点的来了。
别人经常问说在窝子里面脱个窝来，它会不会大窝？没事儿，这个莲蓉你一种，它的正常正常的唰一大一刨，旁边的也一刨，很快就回来了，最多是两三分钟、五分钟，它就回来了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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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饶饶饶饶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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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来呀！你！哇！一个屁股！这力量就像一条牛往水里坠。这个钓莲蓉的人呐、啊，他都说莲蓉全身都是口，意思就是莲蓉钓到哪儿都容易毛着。在这个季节更明显，尤其是这个季节，它是白莲更容易吃，花莲它还不怎么动，所以它更容易毛着。炮弹鱼。你来不来20斤的？会不会是20的？这一条，哎呀，好大劲！哈哈哈哈哈！我的，又不是！哎呀，怪不得这么大劲呢！哎呀！这声音。这劲真是大呀，这个水深又轻，这鱼劲真是大。收竿，看一下钓了几个啊。收竿，看看钓了几个。